咋啦？为啥？就觉得莫名其妙？是不是觉得咱俩挺有缘的？咱仨才真得了便宜买卖，留下来也不是冲你。咋的呀？他不是我准备货呀？还是你准备货？这事跟小鬼有啥关系啊？哦，那我算是占了小鬼的便宜。我有公主周老啊，然后的每一个中秋节，我们都能一起过。